最近我找不到生活的方向，就连玩都好像是在做任务，翻山越岭、爬沟过坎，一不小心就会掉进情绪的陷阱。这个时候，我选择找个没人的地方放松一下。你好，石头。来了。打开后排七点屏。7点屏正在打开。你好，石头。你说。打开后排天窗。正在打开遮阳帘。你好，石头。我在。关闭所有灯光。搞定。